掌声欢迎东协理。张校长，那个创办人庄创办人，还有这个副总编辑、和副总编辑，还有各位同学，还有各位老师，大家好。我想来这边有一个亲切感哦，应该大概30几年前啊，跟各位是一样，那个年少轻狂，什么都敢做。那像在冬天这个时间啊，我记得我第1年来海大上学的时候啊，那个父母亲准备很多东西，准备1支雨伞给我。结果我回去的时候，我跟我妈妈讲，我一共这1年我用了5支雨伞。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哈，因为这个东北季风那个是斜的哈，雨过来其实下半身都已经深了，已经都湿掉了哈。但我想这个都是小事了哈。今天来这边跟各位分享的是，如同刚刚那个我们高协理说的哈，你会发觉我们有个共同点哦，74年我们2位都是进入到公司服务到现在。那其实就是志向，你自己确定了之后你要怎么走，那你把志向确定了，你后面就能够达到你的目标。那刚刚各位也看了一些短片哦，那里面有谈到很多的一些状况，像那个陈小姐还有那个 Eric 哈，他们在巴西的一些奋斗过程。我想台湾人还是有很大的韧性哦，我自己的例子啦，我想说明给各位听哦。刚刚副总编辑有谈到说，是中南部的请举手。那我这边想要问一下，高屏溪以南的请举手，有没有？不多了哈，跟我的一样啊。实际上，高协理刚刚也有讲哈，这个希望小孩啊选择志向是离开你最温暖的地方，这个是对的。那我跟刚刚各位一样，没有刚刚举起来的手没有超过20个人哦，是一上大学从中南部就直接到基隆来，而且是第1次来。我想第1次来你们的感觉怎么样？一定是觉得这个好像举目无亲，好像很孤独的样子。你到暑假的时候第1天要回去，那个我想。就我们30年前，我不晓得跟现在完全不一样哦。我们能够搭车的方式只有几种，只有2种，一个是公路局，一个是那个公路局的国光号，一个就是铁。公路局不塞车也是4、5个钟头，一塞车就是像跟现在一样，全部都是停车场。所以脱离那个状况，我想我刚刚说到的这个是韧性哦。那我也说明一下哈，这个我要讲的了哈，刚刚有提到NIP哦，有时候会举到说，各位现在的人都是什么那个草莓哦，但是在我个人的观念里面，我觉得不是这个样子哦，这个是可以训练出来的哦。选志向在最熟悉的环境、最温暖的环境是好事，但是也是不好的事了。那我刚刚说的哈，刚刚那20几位同学哈，实际上我想鼓励各位哦，除了你们在自己的那个功课上去努力之外，我想阶段性的教育哦，我相信这20几位同学在他们不管是国中教育、高中教育哦，其实在学校里面都是应该是天之骄子的，也都是应该是前3名。然后到学校来，实际上这个目标也是朝这样在做了。但是不管怎么样，你那个志向一定要先确定哦。那我刚刚要说的就是说，在我们的历史里面哦，实际上，学校给的东西跟我们要握的志向是不一样的。我举个例说啦，到公司30年来左右，我们都可能会派到任何的一个地方去。那我跟高协理一样，随时都可能会驻外。那我的例子，我举我的例子为例哦，我驻外这个好几个地方。那到目前为止，刚刚举到的那个同学哈，在外面那个奋斗的那个 case 哦，
我也是有经历过。我把我的 case 跟各位分享哈。我的小孩第一次我去看他们的时候啊，我心里头有点那个鼻酸啊，因为实际上他们就是住在那个地下2层的一个租的宿舍里面，非常的辛苦，比以前我在住小红街还更辛苦。那其实我心里头觉得这个辛苦是他们应该就是将来应该要这个变得锐变的一个过程。那等他们毕业了之后，我其中问我大儿子说，你这个中间这个学校的学费啊什么之类的，你怎么去处理？他说叫我不要管，他自己会处理。那最后我知道答案是什么，他中间全部都是贷款，然后学校的那个中间也都是自己去打工，到最后他在学期结束之后，把全部的那个住业贷款全部都完成了。实际上我也相信各位同学里面有部分的同学是这个样子哦，这个你自己要去负担你自己的责任过来。好，那不管怎么样，这个其实我刚刚说的了哈。你在外面奋斗到最后会怎么样的状况？如同刚刚那个电影里面所说的哈，实际上台湾人的韧性是很强的。这个我也要说明，同学来，你们要求的是什么？实际上能够达成的部分，也就是我刚刚要讲的部分了。可能各位要问说，我们来这边做什么哈？实际上，应该我跟各位是最亲切的哈，因为我负责的是船务部哦。那我再问各位哈，这里有没有是航海跟轮机的，或航海轮机相关的 ？OK。那这个我来的目的是什么？我想跟各位解释好了，我要来找接班人的。我想公司营运的状况是一回事了哈。那我想以目前状况来看，各位应该是天之骄子。以目前状况啊，这个行业里面的状况是死囚人。那我想，天下杂志或者是其他的很多杂志都已经调查过了哈。能够马上或者是比较快的时间，能够这个除去你们的第一桶金，应该是什么行业？除了高科技的之外，除了刚刚讲的那个几个大的产业，台积电之外啊，其实可以选择的是现在这个行业哦。那我为什么讲说我要来找我的那个接班人啊？因为目前大概在应该是90年到2005年之间呢，有一个那个很大的一个那个中断期哦。实际上这个时间都缺这些人才。那我们要的这些人才，也就在学校里面找。那最快的是什么？就是你们要考取你们的一些证件跟证照。唯一在大学教育里面，除了律师跟医师教育之外，最快能够取得国家证书证照的，应该就是航轮这个单位哈。那你们也在想说，那我本身是不是就是航轮毕业的？我想问各位一下，这里有没有航管的？还有其他相关科系的，通通有吗？我要跟各位讲哈，不一定航轮才能够担任这个位置哦。如同刚刚高协理说的哈，他是航海毕业的，但是他是担任我们公司的管理部的主管，是我们公司的发言人。那我也跟各位报告哈，我不是航海，也不是轮机的哈，我是航管的。所以说，我想，不管你的领域是怎么样子啊，只要你往前这个志向是确定的，你去做发展，我想这个都能够达成哦。我不晓得各位的这个想法是怎么样的哈。那我要确定的就是说，实际上刚刚老师有讲过了哈，校长也提过了哈，这个不是去报警，是他们主动能够过来的。这个我觉得已经这个达到我们的目的了哈。那另外就是我刚刚要说的，实际上志向在哪里，
你能够做到哪里。那我这边要提到的那个，我要讲的3个 item 啊，那个这里没有办法列出来。我只要讲3个哈，这个大概就是第一个是服务哦。那不管怎么样，在企业里面或者是学校里面哦，应该是下对上或是上对下，其实都站在服务的这个观念去做。我要跟各位讲的就是说，不管怎么样子，在公司里面，你们在每一个人的岗位里面，你是本身是管理人，那基本上是应该是上对下是要做服务的。那以我们公司来看哦，是应该是主管要服务那个部属，那部属的部分在服务客户哦。那第2个是要合作。那不管怎么样，整个状况来做，应该是个人你自己要把你自己做好，然后那个再做到那个团结合作的一个地步哦。第3个就是成长哦，不管怎么样子，成长的部分那个应该是各个企业或是各个学校去做的哈。我们也做了一些目标哈，那希望是能够达成。我想大概就是这一些特性哦，来跟各位分享哈。那因为时间的部分，我想就说明到这一些，然后谢谢各位。谢谢钟会章协理的分享。